这一张呢，把那个答案写在挂号里面哈，把那答案写上去哈。来，那一张题目卷拿出来一下，然后把答案写一写。来，注意听一下啊。我们考完了哈。如果说有时间课本大概翻一翻看一看，我发现这里有考出来写个考，这里有考出来前面这个地方写个考，然后到了3年级啊，一次就考2本啊，到了3年级的时候，一次大概就很快就考2本啊，所以你要早一点熟练，对不对？那你考完试要找课本，找到以后要写一个考，印象会非常的深刻。到了3年级都不容易忘记啊。然后到了3年级一下子模拟考要考个2本你实际上负担很轻啊。因为凡是有写个考的，就表示你已经很熟练了，你都很注意的嘛只要花很少的时间就可以把它复习完了，然后把那个没有考过的地方再多注意一下，那这样就好像比较十全十美了嘛。陈同学，你把那个衣服绑好，很难看的，你看他入镜了还不注意啊。那个吴同学帮忙把那个袋子绑好，因为这个可以做证据的，请你把这个袋子绑好。老师，你在拍什么？我要上课教学，演剧教学可以用啊。安静安静啊！你看那个电视上露脸的，除非他有做见不得人的事啊，不然他不用遮眼睛、遮嘴巴、遮鼻子、遮头了。快一点，快一点，把那个题目拿出来啊！题目拿出来，把答案写上去。有带题目来的举手一下。负责任的怎么这么少啊？因为老师考试完已经很久了，所以我爸把它写我们都把它放在家里的书桌上，每天晚上回去复习。一定要养成好习惯要上课了要带来要记得啊，要上课了就要带来要有用嘛，对不对？你把它关掉啦！他在录我。不要讲话，你啰嗦什么啊？不浪费我的袋子哟。安静安静，不要吵啊！安静安静，不能讲话吵闹来，课本翻开快一点，有课本就用课本了来啊，翻到第15单元你们没有尽到学生的责任了，太不应该了连考完试要检讨一下，也没有办法检讨。这个从国小就应该学会了，怎么到国中2年级了还没有学会了？做人的原则、做人的态度、做事的方法。来看140页缅怀与生活。我们看那个漫画来，讲到那个胎儿一出生就要跟父母产生亲子关系挂号。然后第2章漫画写夫妻关系，就是配偶关系了这是在讲那个法律的关系而且跟民法有关系的，这是属于身份法。来看一下结婚改变了身份建立了新的权利义务关系结婚了，有时候就要那个控制一下自己的个性了。结婚了还不能用自己的个性来过婚姻生活。有些会闹离婚，就是因为用个性来过婚姻生活难怪会说个性不合。婚姻2人的世界，怎么可以用个性来过2人的世界的生活？要有尊重对方嘛不能任性嘛，对不对？不能死个性嘛。来看一下，要共同为这个家庭来尽心尽力你为什么要讲话呀？在饭桌我都叫你站着哪有人受过教育都不懂礼貌的嘞？
这枉费粮食啊，是不是？来看一下左下角那个漫画，单纯的逛街购物会产生法律关系，来特别强调是单纯的哦。然后那个小朋友哈、是7岁以上，20岁以下，7岁以上，20岁以下哦，这样。那记得哦，那个叫做限制行为能力啊。它不是完全行为能力哈，它叫做限制行为能力，限制哦，哎，限制行为能力有没有听过啊？要背呢，这7个字要背哦，限制行为能力人。然后满20岁叫做完全的行为能力人，完全行为能力要满20岁呢，因为民法讲的成年人是20岁啊，那7岁以下叫做什么？7岁以下叫做没有行为能力的人啊，没有行为能力的人哦，知道吗？7岁以下哦，无行为能力哦。那你几岁？所以你是属于那个哪一种人限制行为能力人呐、哈。国中生是属于限制行为能力的人哦，高中生也是限制行为能力的人，到了大一还是大二都还是限制行为能力的人，知道吗？啊，7岁以上、20岁以下都是限制行为能力的人。要说你想要偷偷的跟异性有哈那个结婚订婚，那要经过父母亲、监护人同意，或者是事前允许你这样做，或者是事后逼不得已要承认哦，对。啊，到了事后逼不得已才承认，那父母已经很痛苦了，知道吗？最好不要发生这种事啊，要快快乐乐的才好啊，哎。生米煮成熟饭就不好了，是不是？控制子女之病嘛，对不对？有一个女人哦，40几岁，她的儿子现在念高一还是念高2，啊，她得了忧郁病，然后透过广播哈向那个医生求救，所以问医生要吃什么药，啊，她很辛苦嘞，很苦嘞。因为他大概国中生的时候就很美啊，就被那个男生看上了，然后很快就有了婚姻，没有正式结婚哦，啊有生孩子，哎，啊等到后来男人到别的地方去活动，看到更好的体格更好的女人，哎，结果就结婚的时候新娘不是他，结婚的时候是娶另外的女人，所以后来他就很难过啊，后来得了忧郁病了，那男的要每个月只给他1万块。补贴一块，只有给他1万块补贴一下，那还要租房子，还要养小孩，哎，所以他得了忧郁病，还要吃中药花医药费，哎，真难过。啊，没有嫁出去的，据说在那个神主牌位那个地方不能写名字哦，后代子孙不能拜啊，很可怜的，所以啊，不能这样把身价给搞坏啊。来看一下那个第4个漫画，遗产的继承哦，有存在一定的权利义务关系哦。你看那个遗诏啦，那神主牌啊，我们那个成大历史系哦，有一个教授专门研究台湾历史的哦，都会去研究人家的神主牌，然后有拿过人家的神主牌，那下来看一看，里面写什么字，哇，结果没有多久出车祸，不能随便动人家的神主牌的，你以为那个只是木头而已啊？三魂哦，灵魂、生魂、觉魂，在神主牌上面的叫做觉魂啊，感觉好坏啊，觉魂。灵魂说升天了是下地狱受苦了，地狱就在南极最冷了，是吧？南极的大陆比那个北极的还要冷了，是不是啊？然后火热地狱就在地心那么热的地方，是不是啊？结果发现不得了啊，会有受苦受难哦，不能为所欲为，胡作非为，要有所为，有所不为。同学们，请问你不孝子能不能继承财产啊？就说父母生病的时候也不把他送去医院急救帮忙一下，然后等到要分遗产的时候跑回来说我也是要分财产哦。法律规定没有尽到奉养父母责任的哦，那个不能分遗产哦。
你看他没有尽到奉养父母的责任，已经犯了遗弃罪啊，刑法上的遗弃罪啊，对，伪造文书算犯刑法的哈，伪造文书应该算刑事责任才对啊。好，好了，看完漫画了，你有什么感想？我们要那个自己找个纸张，然后来画个十字架，就是简单的分成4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写在左上角，第2个部分写在左下角，第3个部分右上角，第4个部分右下角啊。那这个一开始就写那个好像作文题目哦，来，这是第几单元啊？第几单元啊？15哦，哦这样哈。这个为什么题目会叫做民法呢？与生活，你看他作文题目也是有他的道理的哈。为什么要写那个，写那一个题目啊？可能是关心现在社会的问题啊。哦，好了，注意看喽。第一题，最生活化的法律是什么？这2个合在一起嘛，所以最生活化的法律是什么法？既然是最生活化，就是跟我们生活息息相关哦，所以应该是什么法？都是在讲民法的哈。民法到底跟你有什么关系啊？你这一辈子到底什么时候跟民法有关系啊？一生下来就有关系啊，对不对？那你们认为还没有生下来有没有关系啊？你们认为那个在妈妈肚子里的是胎儿的权利跟生下来的小孩有没有一样啊？有所以不能堕胎的，民法规定的，胎儿跟那个已经出生的小孩是拥有一样的权利耶，对啊，所以不能堕胎，堕胎就等于杀生命。那你说，他有病啊，生下来是很痛苦，很痛苦，那是他命中注定了，不能变成你是阎罗王把他杀了，哦。最生活化的法律，如果科技发达了，也许还可以救他嘞，是不是啊？好了，来看一下第一题哦，最生活化的法律是民法。你上课要，你在写什么啊？你在画什么图啊？你那个是什么？你是在抄这里哦？这种软体叫6角大王。6角大王可以把你这个这个要用6角大王软体会帮你。我最恨这种人了，没有用的东西啊。你要是不是忏悔，为什么要人家帮你做啊？用6角大王软体就可以做这些东西的展开图。有可以找这个6角大王软体。安静，不要吵了。还有，把你的照片拍起来，然后透过这个软体就可以做3D 动画立体的。来看一下做3角，做生活化的法律是什么法？民法。再来你的一生人一生跟什么法律最息息相关？民法那应该是老百姓的法律啊，国家可不可以干涉？除非那个人太可恶了，欺人太甚了，明显的是欺人的了不公平了，那国家就会干涉了那如果是小事国家不会干涉了好了，人一生跟什么法律最密切相关？吴同学，请作答。吴什么家同学啊？来，吴同学，请回答。人一生跟什么法律最密切相关？因为从出生下来到死亡都。甚至还没有出生是胎儿的时候就已经适用于民法了呢胎儿的权利跟已经生下来小孩是拥有一样的权利那是民法规定的，所以答案是什么法？民法那你们从这个民法2个字想到什么？你从民法2个字想到是不是跟人民有关系的法律啊？那跟人民有关系的法律到底是人民做什么事情要用法律来规定啊？人民做什么事情容易闹纠纷
谈钱就会伤感情啊，钱啊，啊，对不对？啊嘛袂使偷生的，哦，对，袂使讲偷抱囡仔的，哦，那所以这个都牵涉到民法了，知道哈？可不可以狸猫换太子啊？北宋仁宗那个时代吧，那时候据说发生狸猫换太子的事情，啊，对不对？换孩子啊，把那个身价比较低的变成那个身价比较高的孩子，这样就狸猫换太子，没有听过了啊？那个是违反民法的嘞，哦，那你看那个包公办案，那是属于人质色彩，然后他砸了一个重婚罪的那个陈世美了，那个应该陈世美重婚应该是犯那个民法的啦。民法啦，这样知道吗？陈世美为什么罪那么重啊？他只是把糟糠之妻抛弃而已，竟然罪就那么重哈！可见古代的社会是很注重家庭伦理道德的啦。哦，来看一下民法的意义要写什么？法就想到规范，民就想到老百姓，那要规范老百姓什么事情？来看一下，规范私人跟私人之间到底有什么事情要规范一下？哦，权利哦，有什么权利啊？父母对你子女有什么权利啊？子女对父母有什么义务啊？对啊哈，权利就是这个小孩是我的哦，我拥有亲权，对不对？那这个小孩我要管教他，我有惩戒权，对不对？哦，这个人在做什么事情，我要注意一下，看看会不会被不良帮派给利用了，我要监护一下哦，监护权哦，知道吗？然后有什么义务啊？把你养大了，你要将来就知道说父母也会老啊，生病，那是不是要像乌鸦反哺啊？要像会孝顺父母啊，对不对啊？你上课还拢唔免听哟，英文都收起来啦。你也养成好习惯、好的态度了啊，好不好？权利义务关系哈。权利义务关系要背起来哦。这6个字要背啊，权利义务关系啊，背好了没有？哦，权利义务关系的法律啊，好，来注意看啊，这种关系叫做法律上的关系，这种关系就是以权利义务关系做核心，最重要的关系就是权利义务关系这样知道啊？好，再来想一下民法会分成哪些法律啊？因为民法会管到那个权利义务关系啊。那你就要研究啊，权利义务权利义务关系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来，进来，赶快，老百姓会做些什么事情？你认为老百姓会做些什么事情？老百姓是什么身份啊？对不对？老百姓在家里是什么身份？是人家的父母吗？还是人家的子女啊？那个就是身份，对不对？那是不是人家的丈夫啊？是不是人家的老婆啊？那就是身份啊，对不对？然后再来去店里面买东西，有拿钱给人家，然后要拿东西拿菜回去，这个就是跟财产有关系，对不对你去那个家乐福那边哇，晚上12点以后还有打折优待哇，结果刺激你的购买欲望，哇，就去那边血拼了哇，哎呀，荷包缩水了，你怎么愿意把这个口袋里的钱掏出来买那么名贵的衣服嘞？这个是跟财产有关系，对不对？如果他卖你的是黑心的裤子嘞，黑心的衣服嘞，那就牵涉到民法了，这样知道吗？所以你看民法分为身份法跟财产法，那法是规范，对不对？所以身份法就是要规范什么的？可见身份法就是要规范什么的？赶快想一下，身份法就是要规范身份行为。什么是身份行为？人长大了不是要求偶吗？那求偶到底是谁的配偶啊？那个就是身份行为了，知道吗？是谁的配偶啊？谁的另外一半啊？对。好，那个牵涉到什么事情来？比如说订婚还有什么？结婚对不对？你认为订婚难道是不是一定要结婚？不一定呢。那怎么会不一定啊？奇怪是发现有重大疾病还是发现有欺骗古代的会有欺骗人的嘞，但只有一颗眼睛啊。然后这个相亲的时候就站在那个
像在那个门后面啊，哦，好美啊，好美啊！哦，这里没有看到，都不知道。哎，然后男生哦是好像茄子嘞，哦，跛脚的嘛哈。哎呀，然后一只脚藏起来啊，人家没有注意看啊，对不对？那个瞎眼的，他就把左眼遮住啊，人家也没有看到他原来是只有一独眼的嘞，是不是？独眼女侠，是不是？然后那个跛脚的，他有一只脚藏起来，然后站起来，好像是很正常啊。哎，那古代都没有经过交往嘛，对不对？只有父母之命，媒妁之言，然后就结合了嘛，对不对啊？等到结婚那一天，怎么会？哎呀，发现实相真相大白。哦，那请问那个有没有犯欺骗行为？那个是不是涉及到民法？不过那个那个媒婆很厉害呢，他说会三日六九咧看，啊，袂使当地咖位哦。当地咖位就是有一个跛脚。哎，他三日六九咧看，三日六九咧看，可见是哪一个人少了一颗眼睛哦。没有注意清，是不是没有注意到啊？订婚、结婚还有什么继承呢？那谁来继承财产啊？子女继承财产，嫁出去的女儿能不能有资格继承财产啊？嫁出去的女儿也可以继承财产呢。那奇怪，怎么好像都没有回来继承财产？到底是做了什么事，现成没有回来继承财产？那你注意看哦，如果说有遇到那个什么要遗留财产要继承的时候会请一个叫做代书他有学过法律的，好像有经过什么法律特考，然后去拿那个法律上的证件那种文件来这样画好多格子然后有注明是哪一家的什么人，然后过世了要遗留什么财产能列出来，然后比如说大儿子继承什么东西，二儿子继承什么土地什么多少钱，3、4、5等6这样然后他约定哪一天要盖章大家都要拿印章回去盖章知道吗？就家里的大哥或者是大姐做主持人，然后请那个代书，他拿这一张来，大家要把印鉴章银行还是邮局存款用那个印鉴章拿回去盖章。如果做妹妹的做姐姐的，她不愿意跟哥哥争财产她说愿意抛弃继承权，那也请你盖章，也是要盖章所以懂得法律的是不是比较好啊？不懂法律的可能都没有做这件事，将来可能那后代子孙会有纠纷对不对？路边一块地很不起眼经过几十年以后可能变成身价100倍那后代子孙可能就会争了。有没有听过啊？再来看是财产法财产法可见是要规范什么行为的？财产行为的，知道吗？以前的人买土地都会去买在那个三角窗位置。什么叫三角窗位置？知道吗？这叫做三角窗的位，这叫做三角窗的位这叫做三角窗位置买这种土地就放着几十年以后哇，附近的大楼怎么都一直盖起来了？哇，那就这里的地价就会高涨，然后它就无形中增加很多财富了。有没有听过啊？那个也是一种投资理财的方式之一，知道吗？投资理财有没有听过啊？你怎么会理财你难怪会成为富婆是不是？好了，规范财产行为的法律叫什么法？这是跟财产法有关系那你认为什么是财产行为？你刚刚下课去买了什么东西？你拿了多少钱买的？那个叫做什么行为？财产行为，这样知道吗？比如说你用网络购物然后买了那个 MP3 的啦，请问你要先去 7-Eleven 全家还是什么便利商店先交钱，交了钱他给你收据对不对？然后过2、3天那个网络公司购物公司就寄那个 MP3 来给你，对不对？这网络购物也跟这个有关系，对不对啊？你那个网络购物是不是财产行为啊？对不对啊？网络购物是不是财产行为啊？是
啊，如果说你还没有满20岁，你要买的东西是5万块钱的，请问，哎呦，什么限制啊？这是超乎你那个能力之外的哦，这要有经过父母亲的事前允许，或者是事后同意哦。啊，如果用那个什么哈，提款卡啦，或者是什么信用卡的话，刷爆了啦！哎呦，刷爆了。刷爆了呢，那是父母没有允许的，对不对？父母怎么会事先允许你刷爆那哈，把那个信用卡啊，浪费了那么多钱，对不对哈？啊，事情发生以后，人家要讨钱呐、人家要钱呐啊，是不是还是会找你父母还钱？哦，他是不是要逼你父母事后同意啊？事前没有允许啊，但是事后要同意啊，哈。是不是很不甘愿呐？啊，老师有没有讲过那个故事啊？就说有一个女儿啊，她长大啦，要谈恋爱啦，她还要手机啊，跟那个男朋友讲悄悄话啦。然后呢，爸爸哈被她吵得烦得要命啊，他就答应她，不过有条件哦，我买手机给你哦，每个月通话费不可以超过2000块哦，然后成绩哦要前几名哦。成绩也不能太差太烂哦，联想到几个月以后，电话会变1万块，哦，手机电话会变1万元，然后成绩下跌到倒数第几名，然后他妈妈爸爸就很生气了哈，就限制他打那个行动电话要把那门号取消掉，要把他那个手机的那种取消掉，要把它关机取消掉。然后限制他假日出去玩，限制他放假的日子出去找男朋友玩哦，因为他通常礼拜1到礼拜5晚上回来，好像在房间里面很用功念书，实际上都关起门来在打那个手机跟男朋友聊天呢，好啦，哎呀，结果他那个女儿很凶猛哎。说要去法院请求那个保护令了，申请保护令了，想要让他爸爸就范了，屈服了。结果那个法院的法官通常是年纪比较大的，比较注重那个孝道的啦，把他女儿那个要求把他否决掉，不能申请保护令。为什么？第一个没有发生体罚那个家庭暴力事件的没有发生啊，只是把它限制说不能出去交男朋友而已啊，也没有在他身上发生重大伤害啊，没有家暴事实，对不对？第二个限制他出去活动是为了他好，对不对啊？父母是监护人呢，有责任的嘞，是不是？结果那个法院判决他女儿失败，胜诉，那个老爸胜诉啊，女儿叫败诉，这样听懂吗？有没有听过啊？他以为法院都会保护他的他无理啊，无理还要求法院保护令来保护他你们认为他都已经没有守那个规定了嘛，对不对啊？月通话费都已经不合乎那个规定了嘛，是不是啊？买卖行为对不对？买卖行为就跟财产法有关系。那你认为那个女儿再这样闹下去，后果会如何啊？注意听哦，那个会断绝亲子关系呢。你有没有听过以前有太子被废掉的？有没有？有没有念过那个谁？文帝废掉一个太子另外立一个很会拍马屁的后来的隋炀帝有没有听过啊？隋炀帝不是被认为是暴君吗？有没有听过啊？没有。怎么会没有？来看一下身份法的叫做什么关系啊？身份法的有什么关系？你们猜一下。亲子关系嘛，对不对？什么恶劣可不可以断绝亲子关系啊？古代的皇帝立一个太子准备将来要继承王位，如果那个太子不学好，像个那个黑社会的小混混，那请问要不要把那太子给废掉，另外立一个比较乖比较听话的是不是啊？祖宗家业交给他不会断送在他手上的是不是啊？
是不是要交给一个会对后代有帮助的，不能把它交给那个败家子啊，是不是啊？所以做人也有做人的原则嘛，破坏那个原则也就没有了就变成不是人家的子女的嘞，会断绝亲子关系嘞。来看一下要背法律关系是以什么关系为核心？要背民法上的法律关系是以权利义务关系为核心民法都在谈论些什么啦？谈权利义务关系啦，谈什么？来，再想一下，买卖以外是不是还有租房子的？买卖东西以外是不是还有租房子的啊？来，同学们，这个字念什么？租什么？租上租赁吗？然后借什么？借什么？借上借贷呀？租房子了对不对？借钱了那个也都是财产行为嘞对不对啊？都跟这个财产法有关系那你注意看借钱给人家的叫债权人还是债务人？钱拿出来100万给借人家的那个人叫债权人还是债务人？债权人这样人家借了100万来用的那个是什么人？债务人他讨债要几年把它讨回来？讨债期限15年你现在几岁啊？想一下就知道了。讨债期限15年如果他那个老是搬家让你找不到人，那怎么办呢？那就利用那个叫民事诉讼打官司要走法院先去那个地方法院大概这么小事就是地方法院就要结束了还要给律师费用打官司还要诉讼费用很麻烦要花钱要讨那100万回来要花多少万是不是还要好还这样。好了，背一下权利义务关系来再来，买东西你钱拿出去你有权利要到那个货，对不对？那老板拿到你的钱，他有义务把货交给你，对不对？不可以那个欺骗人用那个很好看的给你看来引诱你买，结果实际上卖给你的是最烂的黑心的东西，不能用的东西，二手货以外的对不对？那就是违反什么原则了？违反诚实信用原则，他就欺负老的跟小的，对不对？童叟无欺才可以嘛是不是要欺骗大谁是不是？好了，那背一下民法的法律关系有什么关系为主要背有没有在背来背一下权利义务关系为核心。来，再来讲那个关系，你认为关系有哪些？你跟父母之间是什么关系？将来结婚了是跟另一半是什么关系？将来跟那个财产继承的时候之间是有什么关系？赶快想一下有什么关系来，赶快想一下有什么关系力？身份法方面有什么关系？来，赶快想一下。身份法来讲它的法律关系有包含哪几种来，赶快想一下从身份法来看，这个法律关系有几种？来，开始想第一个叫做亲属关系，亲属关系来，亲属关系有几种？赶快想一下。亲属关系从家里面的人这样彼此之间的关系来，大的跟大的之间叫什么关系？小的跟小的之间叫什么关系？大的跟小的之间叫什么关系？好了，来开始想，大的跟小的之间叫什么关系？亲子关系人家那个精英班的科学馆1楼那边学那个全脑开发左右脑开发，连那个妈妈都有来学有来上课知道吗？连续好多个礼拜我只有去拍1次，把它做成 VCD， 对，好厉害那个教的人也是很厉害的，他妹妹都专门在教那个潜能开发左右脑开发的，对不对？是讲师很有专业的知识他说他念书念到变成愉快快乐享受然后他以参加考试为乐他说他参加考试最快乐了。他还会猜老师会出哪一个题目，考出来以后他还要对照说这个就是我猜的题目，
我考试前就知道老师会出这个题目，他竟然在玩这个嘞，哦，哎，你看啊，已经变成那种样子了。来看一下亲子关系以外再讲什么关系啊？啊，夫妻嘛，哈，对不对啊？大人跟大人之间的夫妻关系就是配偶关系了，哈。配偶关系以外，那小的跟小的之间叫什么关系啊？手足哦，手足关系啊，对不对？手足是不是兄弟姐妹哦？啊，那只有一个儿子，只有一个女儿，对不对？好像这个就比较没有办法写了哈，对不对？啊，手足关系不一定有呢哈，是不是啊？最好是有2个、3个比较好了哈。亲子关系、夫妻关系、手足关系。对啊，对呀，对呀。你要讲到表姐那也算啊。你要讲到表的嘛，表面上的是不是？不是实在的哈。好了，来看一下亲属关系要背一下啊，亲子、夫妻、手足关系。啊，还有一种是什么关系？你们想一下啊。因为啊，那个长辈啊，有一天离开人世间啊，哦，他留下了1万片的光碟片啊，请问这个财产谁来继承？他的继承人。他不想继承啊，交给那个国家图书馆帮你保管，哦，对不对？国家图书馆会收集呢，哦。他讲啊，有啥物好康的，赶紧甲报，知影伊要开，拖他出去载啦。哦，国家图书馆呐，知道啊？不要随便卖到那个旧后山的，台南市后火车站后面，后火车站知道啊？出来以后不是看到那个远东百货公司那个50层楼高的圆柱形的房子吗？